延平里藤五巷支线农路未进行封城，雨后都会泥泞不堪，且路旁地势落差相当大，如发生滑落意外恐十分严重，所以地方民众也都希望能将此条道路来进行封城。在延平里藤五巷这个农路，因为旁边都是人家在进产，那这个农路已经很久没有把它，就是争取了很久也没有把它铺这个路面，导致今麦落雨的时阵吼，土脚拢会粗会黏的落，所以要去接一挂进走的人吼，较不方便出入。把这条路做的话，也让这些农民的话，能在耕作的部分，在路面上不会打滑，所以比较安全。我家的里面吼较安全的啦，无这雷吼，有当时啊，下骹落地较深吼，较危险。经地方陈情反映此条农路路况之后，为保障民众通行安全，县议员尤浩也向县府成功争取经费来为此条农路进行封城。这一个农路上是许多的农民，他们会去后面的一个园子那边去做一个规模一个作物的一个采收，但是常常因为这个道路的问题，这个农路的问题它颠簸，那以及旁边的话都有一些比较高的一个落差，那所以会造成很危险的一个状况。那所以之前就是请县府还能够来这边会勘，那也成功的向县长这边争取到28万的一个改善经费来去做这个藤壶的农路的一个施作。而对于此条农路能够成功争取经费进行封城，县议员尤浩也感谢县府与地方各界人士的配合推动，那也希望说未来这样子的一个改善之后，也可以让我们藤壶跟延平这边的农民在做一个采收的时候，做一个交通的时候，以及包括运输都能够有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道路环境。那在这里特别要感谢县府，也要肯定林鸿一里长、曾万定前议员还有林慧兰政民代表的一个努力和配合推动。议长何胜峰感谢游议员对地方建设的重视，也期许这条农路在完成封城后，路况能变得平坦舒适，让民众通行时安全性更加提升。记者卢宇凯，竹山采访报道。